怎么有种不祥的预感？狄仁杰，你听没听过乌鸦坐飞机？飞谁懵逼？好，你给我的宝贝儿，面对疾风吧！疾风吧！好，你给我的宝贝儿，好，你给我的宝贝儿，面对疾风吧！好，你给我的宝贝儿，你干啥？技能他妈都放反了，你干啥呢？好，你给我的宝贝儿，面对疾风吧！好，你给我的宝贝儿啊，整啥呢？让我好，你给我的就是自己单蹦走了，你看见没？面对疾风吧！好，你给我的宝贝儿。狄仁杰就剩20块钱了，这都1杠10了，快给他来波口号，快点的！大漠孤烟直，射手0杠10，长河落日圆。射手不值钱。狄仁杰，你要不说话，我就一直飞。First blood, double kill, triple kill, quadra kill, legendary. 接下来是对面跟小兵的对决。First blood, double kill, triple kill, quadra kill, penta kill, legendary. 30杠0。